教大家一个变可爱的小技巧。首先要佩戴一个齐刘海，然后齐肩的假发，然后呢准备一个卡子，把刘海分出一缕头发出来，然后把卡子别在这个耳朵上面这里。你看这样是不是就比刚才要更可爱一点呢？最后呢就是一个皮筋，在这里大概取一点点的发量，有点多了，就取这么一点吧，大概这么一点发量，然后把这个头绳系在这个头发上，大概这样就好了。这是一个可爱的小兔子。最后呢就是一个围脖，装饰一下，做一个装饰。这样的话在秋冬这个季节就可以拍出一个非常有感觉的 JK 照，可以试试哦。好了，那么这样就结束了，一起来看看我自己自拍的效果吧。